从前有十个太阳，有个人的名叫做后羿，他是负责射啲好热辣辣的太阳，他射了九个太阳，剩下一个太阳，跟住话俾个太阳听，我哋要乖乖。父母娘娘奖励咗两粒魔法豆豆。魔法豆豆可以做咩呢？魔法豆豆可以靓靓唔会老，同埋一飞冲天。后羿交咗个魔法豆豆俾嫦娥。有一日，有个贼仔想偷咗嗰个魔法豆豆，然后嫦娥就食咗佢，仲有一粒佢仲分俾兔添，因为佢惊贼仔食。跟住做坏事，所以佢就食咗佢咯。跟住佢飞咗上天，仲有佢好靓靓，去咗月亮。后羿冇得去搬仔，因为冇魔法豆豆系三粒噶啦。后羿。在地球的整温室就因为他挂着嫦娥，是在月亮的嫦娥。一次之后会逢中秋节，人都会玩灯笼，还有吃月饼，因为温室是中秋节吃的，不是看月亮。逢中秋节会有兔兔探五音童，还有有阵剪嚟带兔兔同音童去门上边，咁就有朋友兔兔同兔兔啦。讲完多谢大家，呢个就系中秋节嘅故事，拜拜，型啊！